姥姥，学校食堂阿姨打饭老是收走，我都没吃饱。没吃饱，告诉老师去啊！你就是不想给我做，老师让你管这事，我还叫你啊！臭小子，把嘴给我闭上，姥姥给你上一课。放上调料，先腌十分钟。小外甥，你看这样什么？姥姥，你这好像扇子呀。小外甥，快来呀，看姥姥做的鱼好不好看？哇，姥姥，你这好好看啊！以后食堂阿姨打饭收走，跟姥姥说啊。哇，姥姥，你这鱼好像开屏了耶！嗯，以后有想吃的都跟姥姥说啊。好。嗯，姥姥，这味道真不错。